大家好，我是爱元神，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第三关惊喜派对星穹铁道星芒受变活动攻略阵容推荐矮星超巨星破敌先锋痛苦连环惊喜派对。这一批视频是第三关惊喜派对阵容方面，两个试用，一个软梅，一个真理医生，或者两个试用，一个童鞋主角，一个流萤。童鞋主角可以替换成软梅，接下来全程开自动就可以拿满奖励了。本质如音，万籁共鸣，都有被空吹诺的那一天。说答案呀，啊，琴心回响，回恩行，心算时节到。对啊，望长放短就是成功的秘诀。好口啊，部分知识及尺度，穷尽真灵，根除谬误。周而复始，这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啊！说答案，部分，是吧，酱酱？好口，零分，斜月急躁。琴心回响，回灯就对啊，望长放短就是成功的秘诀。说答案，沉默的一期破分真知识及尺度，穷尽真灵，根除谬误。本质如音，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零分，好看，负分，心算时节到，说答案，零分，周而复始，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好考呢，莫分，知识及尺度，穷尽真理，根除谬误。万籁共鸣，琴心回响，我要人喜欢，莫分啊，你对啊，望长放短就是成功的秘诀。沉默的人之气啊，然后别爱在何为神，我更